好，我们来说明一下这个虚实整合系统。好，那我们有实际的人机，以及我们的PLC， 还有我们的这个伺服驱动系统。好，那这些都是由这个PLC 来做这个控制的。好，所以有 PLC 来控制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的场景呢，就是我们这个，就是我们这个虚拟系统。好，所以我们假设做一个产线的部分，好，这产，好，做一个产线，好，那这产线呢的整体的控制点数可以看到哈，好，它的马达点数非常多，好，有将近差不多有40个 DO 点，好，40个 DO 点，好，那 DI 的部分呢，大致上就是这8点左右，好，所以它是属于一个大输出的，好，这个很多的输送带的控制。好，那我们的系统呢怎么启动呢？也就是说在我们的人机这边呢，我们可以启动这个模拟工厂。好，启动模拟工厂。好，当我启动模拟工厂之后，看到这个模拟工厂就启动的。好，那就是这个。好，这个。好，所以这个控制呢就是由 PLC 来做控制的。好，所以这时候呢我就可以直接按启动。好，设备启动。所以这时候呢，我们的伺服马达就动的，同时呢，我们的工厂，工厂也跟着动了，工厂动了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在人机这边呢，可以切换我们的这个观测的视角，是由人机这边来做视角的切换，比方说就像这样子，视角切换由人机，来做各种的这种视角切换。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现在我们的物品呢，现在跑到这边的，OK。好，那整个就是我们的这个伺服驱动系统。好，那我们同时呢，也可以来做这个伺服马达的一个调整，比方说我们这边可以来做一个手动旋钮，好，调整我的每秒的转速。好，那启动之后呢，可以看到哈，我这边就按那个 jog， 伺服 on， 好 jog， 好，可以看到马达就这样转，OK， 好，反转。反转，好，我们再切回来，好，再回到我们的虚拟负载的部分，好，可以看到这个，好，那个设备就开始动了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虚实整合的系统。